家好，今天俺们准备把大门改到这里，因为之前这个位置不是太合适，一方面是楼梯搁下大门开不开，另一方面是因为这个地方属于西南。是的，有好多人给咱建议说叫咱楼梯弄到这个墙这个位置，当时俺们是准备垒这的，后来用尺子量了量，如果垒到这儿的话，楼梯都到这个位置，院子又小了，所以俺们想了想，还是垒这吧，垒这也挺好的，这下边还可以垒个铲桌，也挺好的，等于是都把空间利用上了。嗯，今个俺的任务就是把这扇墙拆了，然后给这边的墙垒起来，等到明天人家都能来给俺看大门了。至于他门前的这棵树，阿杜也去给他叔商量过了，人家也管好说说，同意给他卖了。是的，哎呀，赶紧给房子盖好吧，我都着急去卖水果了。可不嘛，这都搁家一个多月了。哎，这会儿有日头，你去给我那被子拿出来晒晒去吧。中呀。这护栏用处还挺大的，被子往这一晒，可带劲了。这墙还可结实的。肯定了，水泥垒的，结实的很，不好砸，是吧？是的。爷爷，你不能再玩手机了啊！打屁股啊！你给这水泥给它铺软一下。嗯。就是这好用，都是咱垒墙好用。中啊，我会呀，你不用弄啊，我来铺软吧。感觉今年变化还挺大的。秋天的时候，俺一家五口还搁到那简易房子里边住，然后天天搁这外边吃饭，蚊子还咬。那冬天了，可都有自己的家了，真是给做梦的。你放心吧，以后咱还会有更大的房子。嗯，咱先给眼前的房子弄好吧。这大门已经成型了，宽度是2.8米。弄这还怪顺的哈。是的，直接都进咱院子里了，是吧？嗯，哎，谁来了？奶奶。那奶奶来了。又给这墙头扒了这了。你可管了，俺想扒的。咦，我可管的，我看你呀，你是个，你是扒了盖盖了扒，你啥也不是，有钱了都浪费到这边算了，就是舍不得给你妈。你没事了，你别上俺这来了，俺这重新改大门的，俺大门不走这边了，走这边的。你不是胡说白的吗？你别管了。我就是管。我走到这儿了，我看见，我就是想拐，我都看不下去。你也不掏钱，你管啥了？我不掏钱，我也想拐。我问你要钱了，还叫我掏钱了，要不咋说了会儿？你赶紧走吧，你爷爷走，我走，上午去走。没上街呢，我拿着钱。哼，没扭。他俩一走两会儿没扭。走走走。真是要生气的吗？你生气，你生气去。嗯，爷爷，你上午玩去吧，啊。你想找妈妈的，往那走。咱这个这地基都不用挖太深了，因为这就很短的一道墙，是不？中啊。啊。爷爷，你往边上站。看见他脸都不想说话。害怕。来，你要么去做饭吧，今天还烧点烩面，懂不？行。啊，这烩面都是白喝不够。那爷爷俺俩先去掐点菜吧。嗯，是吧？弄点菠菜。好。啊。现在这天黑的是真早的，这才5点多，都起可大的雾。不过俺这最近不是太冷了，啊？你站起来，云乱。我回来送个蛋糕，等会我还去城里了。要不我顺势给让他们接回来吧。可中，我这再收拾收拾再去也晚了。那我带着姨吧。不用，叫他搁家吧。走吧，走，姑带着你走。你去不？咦，去啊！那你给妈妈拜拜个，路上慢点，带着她啥？中啊。嗯嗯，等会儿给帽戴上。好。黑了，看不见了，都别干了。中啊，那我给你打把手做饭吧。好。上一回有好多家人们问这个墙垛烩面是咋做的，今个我都详细教教恁。首先，你得买一块真正的羊肉。切成丝，块小一点，入入味。烧滚下面条的东西。你买了几个烩面饼啊？买了8个。6个应该都够咱吃了。嗯。
对了，上回还有家人们问说咱这烩面饼是咋做的，俺这不是做的，是买的人家现成的。是的，这是这是五毛钱一个。对，就是这样，一吃一下子肿了，方便的很。嗯，现在锅滚了，开始吃烩面。人家饭店师傅是这样啪啪啪甩两下，俺这不方便，就一扯就行了，扯成三下。好多人说俺做的饭少，其实俺们每次做的饭都吃不完。主要是咱这个锅大，看着少。嗯，你看这锅比较深，所以说看着就比较少。这再放点盐水的蒜苗，我跟你说吃着只有嫩带劲，看见没？我不吃蒜。这一碗搁饭店也得八块。我吃不吃姜？不吃。对了，咱是不好吃辣椒，要是弄点羊油更没了。这一碗搁饭店最少得八块，炝锅得十块。可是，嗯，这会儿这烩面卖的也是贵的。咱这八块钱够一人吃了哈。好吃不喝？好吃，我好吃。你还好吃啊？啊、嗯！来，姨姨，爸爸给你倒个肉。谢谢爸爸。不客气呀、啊，是吧？嗯。你觉得很快？去。